路上的虫子特别多，但是因为担心打的农药，所以我都不敢给贝贝吃。为了防止有蛇，所以我就穿了一双解放鞋。这里也没有路，就这么深的草。有人认识这是什么植物吗？长在这里还挺好看的，这一块都是。看一下，贝贝找虫子还挺认真的，刚刚已经抓了好几个了。哎呀，就抓到了一个腿。在一棵桂花树上面发现了一个鸟窝，不过貌似不好看，所以就不打扰它。不知道里面什么情况，走吧。这里又有一个鸟窝，这个比较矮，我们看一下。不知道是还没有做好还是怎么了，走吧，不打扰他们。这小伙子抓虫子还可以啊，现在都会自己抓了，挺好的。这是个好东西啊，好漂亮哦，飞走了。这个东西营养价值高，贝贝一口就吃了。这个地方又有一个鸟窝，有点高，不看了。这里又有一个鸟窝，这个鸟窝就有意思了，不知道为什么窝上面被盖着了，好奇怪哦。这里的一个鸟窝已经被人为给破坏了，我估计是在这里做事的工人割草的时候给扯了。走吧，继续。这里又发现了一个离地面不到1米的鸟窝，但是这棵树已经被破坏了，应该是没什么鸟。这应该是黄藤鸟的鸟窝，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。近距离的看一下，这棵树已经被破坏了，可能是他们割草的时候把它给砍掉了。这里又发现一个1米高左右的鸟窝，那我们就看一下吧。哇，这材料是什么鸟窝？看一下里面有没有东西。哎，好像有一颗鸟蛋，白色的。走吧，不打扰他们了，以防他们起窝了。看一下这个是什么蜘蛛，好漂亮啊！在这儿做了一张网，我亲自给它抓一个，它好像吃饱了。你这不是还饿着在吗？啊？为什么不自己抓？二货！来飞一圈。哦，好，继续。这个地方1米高不到，又一个鸟窝，也出窝了。这应该也是黄藤鸟的窝。然后我们现在待的位置是一片茶园，茶园中间都有很多桂花树，基本上10棵桂花树里面可能有2棵里面都有鸟窝。现在这草已经被工人全部被砍掉了，小鸟还是特别多的。这里又有一个鸟窝，这个是绣眼的鸟窝，也不看它，走吧。发现了一个比较大的蚂蚱，我要一脚踩死它。1、2。想跑吗，小伙子？哇，这个大呀！哎呀，这个刺啊，扎到我手上去的。你们看一下，它的这个刺，来给你，卸它大腿，快点，快点！
我顶不住了。哎呦呦呦呦！卸大腿呀，大哥！来，给你吧，自己解决。这个有点大，估计贝贝把这个蚂蚱吃了就吃饱了。这个太大了，大腿已经卸掉了。完了，现场把头给扯掉了。这个大腿都这么粗，不到一会儿的功夫，卸得干干净净的。刚刚在地上又捡了一个鸟窝，这个不是画眉的鸟窝，就是那个土花眉的鸟窝，肯定已经出窝了。这蜘蛛网都有了，丢了吧？还挺好看的呀。这里发现了一个鸟窝，正在搭建。我们看一下，搭建了一半，赶紧走。这个刚刚搭建窝的隔壁，一个秀眼的鸟窝。我的天哪，这做的太随便了吧？这么明目张胆吗？我们看一下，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哎，里面有鸟蛋呐，赶紧走。哦，这应该是黄藤鸟的窝，不是秀眼。走。好了好了，今天不看了，这刚看了一会儿，就那么多鸟窝，我估计保守有100对鸟在这里繁殖。我们就是说尽量不要去打扰它们，走吧。这些砍草的工人都回家了，走吧，我们也回去了。今天你是吃好了玩好了啊，可以回去了。看一下我的手，这是废了。走吧，把贝贝带回去了。